好，那咱们开始上课啊。那上课之前呢，咱们先把咱们上午学的内容给回顾一下啊。那咱们上午主要学习哪些东西呢？主要学习这几个东西啊。首先是这个 PickView 它的一个基本使用。这个 PickView 它是用来干嘛呢？它就是用来展示一些这个从这个键盘啊弹出键盘，从底部弹出一个键盘之后，展示一些数据哈。这个数据你进行一些选择的哈，就是让你选择一些数据的时候使用这个 PickView。那这个 PickView 它的一个使用方法呀，它跟咱们这个 TableView 使用方式非常相似啊。也就是讲，你去设置它一个数据源跟它一个代理。首先第一步啊，你设置数据源跟代理，然后设置完数据源跟代理之后，第二步干嘛呢？遵守这个数据源它的一个协议，然后遵守完协议之后，然后再去实现它的一个数据源这个代理方法啊。那这一方法分别代表什么意思呢？在这个地方已经告诉大家了啊。那这是它的一个基本使用啊。好，那它这个基本使用之后呢，我们了解它一个基本使用之后，然后我们是不是通过这个东西做了一个小 demo， 对吧？好，那这个做这个 demo 呢，我们做的时候，一开始啊，是不是也是先设置数据源设代理啊，然后再去遵守它一个协议啊，对吧？然后遵守完协议之后，我们讲哈，那些数据啊，我们都是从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吧，对不对？那我们就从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这个数据啊。好，那加载完这个数据之后呢，我们是不是把这个数据啊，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到数组当中，然后呢，把这个数组当中的数据给它展示到它这些数据源代理方法当中啊。首先看它有多少列啊，然后呢多少行啊，然后再去取出每一行数据展示出来啊，对吧？那这是咱们之前做的一个小 demo 哈，它的一个整个过程。那你课下也可以按照这种方式来去自己去敲代码啊，就是你可以因为我在这个地方就是把这个思路哈已经按照这种方式给它理清楚了啊。那理清楚之后呢，你课下写代码的时候呢，就可以按照这样一个结构去理这个思路，就不用再去翻在我们课堂上面一个代码啊，因为这个地方思路已经在这地方给你摆在这地方了。你先看的思路，如果说这个思路里面哪一块你不是太了解怎么办？你是不是再进去再打开这个代码来看一块这个东西是怎么样去实现的呀，对吧？好，那这个呢就是这个 PickView 它的一个这个 demo 这个 demo 它的一个怎么做的？然后之后呢，我们是不是讲要去做了一个自定义键盘呀，对吧？做哪些东西呢？是不是？去做了一个国旗的一个文本框跟那个生日键盘的一个文本框，对吧？好，那这个国旗这个文本框跟生日键盘文本框呢，我就不带着大家就是一个一个去看它了哈。那我就把这个思路给大家讲一遍就行了。首先是我们想要拦截这个用户的一个输入我们是不是要监听这个文本框一个改变对不对？好，那监听文本框改变，首先是来设置它一个代理吧。设置完代理之后，然后再去去监听这个文本框改变，实现它这些代理方法这些呢就是这个文本框的一个代理方法。那我们想要监听这个文本框改变，我们是不是在最后这个代理方法里面去拦截的呀？对吧？让它不能够输入在这个文本框当中你返回一个 no 返回一个 no 值，就是让它不能够修改不允许修改这个文字的一个内容那这样呢，你就可以办到什么呢？办到不让这个用户去修改这个文本框的一个内容那这个呢，拦截用户输入主要的一点就在这个地方。好，那看完这个之后呢，我们是不是又自定义这个国旗对吧？好，那自定义国旗总共它的一个整个的一个过程就是这样的首先第一步先干嘛？先新建一个 layer 继承这个 TextView 吧，对不对？好，那继承 TextView 之后呢，第二步是不是给文本框绑定这个 layer， 让你界面上的那个文本框是你在这里面就是在这地方绑定一下 layer 了吧，对不对？让你界面上面这个文本框就是你新建的这个 layer好，那这样搞好之后，第三步是不是你初始化这个键盘对吧？那初始化键盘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讲两个地方都要初始化，一个 await from label， 然后还有一个 init with frame， 这两个地方都要做一个初始化。那为什么做一个初始化？我们是不是讲这个地方我们是要做一个封装就是不论别人是从 XB 创建还是从这个代码创建alloc 这种方式创建，都让它做这一个初始化的一个方法吧。对不对？好，那初始化，我们做这个初始化键盘最主要的就是修改这个键盘的一个类型我们怎么样去修改键盘的类型呢？我们就可以拿到当前这个文本框，它有一个 input view 这样一个方法。那这样一个方法，你给它修改之后呢，它这个地方要求传一个 view， 那我们就创建了这个 PickView， 把它设成这个 input view。那这样你弹出键盘的一个类型呢，就是这个 PickView。好，那这个是初始化键盘。那初始化键盘之后，键盘有了，键盘 PickView 有了，剩下干嘛了？是不是就开始给这个键盘加载数据了吧？对不对？好，那我们这个数据是不是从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对吧？我们这个数据是这个样子你看这个里面这些数据都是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然后我们是不是定义了这样一个模型对吧？好，Police 文件都是字典所以我们看到字典呢，我们就把这个字典转成模型，所以我们就新建了这样一个模型吧。好，新建了模型之后，我们在模型当中提供这样一个属性吧，让用户能够快速的把这个字典转成模型
好，那转成模型之后，我们是不是就真的开始去加载这个数据了，对不对？我们讲数据怎么加载，是不是懒加载的一个形式啊？用懒加载形式加载吧。我们是不是先定义这样一个数组啊？定义一个这个数组，然后再实现这个数组一个盖的方法。如果你有的时候，然后如果你没有啊，我再去给你加载这个数据啊。加载数据是不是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去加载啊？对吧？好，从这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之后啊，是不是加载完毕之后，把这些模型啊，把这些字典转成模型之后，全部放到这个数组当中啊，对不对？那这个数组当中是不是就是保存的你创建的这些模型了吧？对吧？哈，那保存了模型之后，接下来干嘛？接下来这个数据啊，已经加载完毕了吧？这一步哈，再往下走啊，是不是实现数据源跟代理方法了？对不对？哎，那所以啊，你就来到这里边哈，哎，先告诉他有多少行多少列，你在这里边是不是总共有一列哈？然后哎，总共有多少行，就是你这个数组当中有多少个元素呀？然后呢，你每一行的一个高度哈，我们这个地方是一个国旗啊，你要告诉他每一行这个高度展示多少吧，对不对？然后最后是不是再去告诉他我每一行展示什么样一个内容啊，对吧？好，那我每一行展示什么内容的时候呢，它的一个我们讲哈，这个 view 的它一个格式是不是固定的？所以我们用一个 XB 去描述它一个 view 吧。对不对？好，那描述 view 我们就新建一个 XB 啊，在这边新建这一个 XB， 然后拖线，然后呢再去啊给它一个属性，给它一个属性之后呢，你就可以给它这个给这个 view 当中的内容哈进行一个赋值哈。那赋值完毕之后，我们是不是在这里边哈就可以取出当前一个模型，给它里面这个东西赋值了，对吧？好，那这个呢就是这一个完整的一个思路哈。你看一下我这个是带着大家完整的哈，把这一个思路给大家走了一遍哈。好，那走了一遍也同样是我刚才讲的哈，你刻下来你就按照这种思路哈来去走一遍就行了哈。然后呢，在这个里面还有一个重要的一点就是呢，这个 KVC 它一个底层实现，等会儿这个生物键盘我就不带大家回顾了哈。好，这个 KVC 一个底层实现，首先啊我们讲哈，利用这个 KVC 去改进我们的国旗键盘哈。那为什么要改进啊？是不是改进的原因啊？因为什么嘞？是不是因为在这个地方呀，我们讲模型当中一般保存的都是用户最想要的东西吧，对不对？好，那我们在这个地方是不是用户最想要的是一张图片啊，对吧？好，用户最想要的一张图片，那模型当中呢，我就给你保存一张图片啊。好，那保存一张图片会有一个问题啊，什么问题呢？就是因为我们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这个数据啊，加载的这个 icon 这个属性啊，它是一个什么类型啊？字符串嘛，对不对？好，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啊，来，我们带大家看一下啊，就是这个 flag 在这个里面哈，从这个里面加载出来的它的一个真实类型啊，什么类型啊？是不是一个字符串呀？这个类型吧，对吧？好，哎，在这个我靠，这个死了哈，这个插口。好，那先不管它，就是我们知道哈，这从这个里面加载出来的是一个字符串。好，但是字符串的话，你直接是加载出来的，我这个地方是一个模型吧，这个模型里面是一个 UI 嘛，对不对？好，但你用 KVC 去解析的过程当中哈，它并不会看你前面这个是什么类型啊，它是直接从把这个 police 文件这个数据类型，我 police 文件这里面数据类型是不是这个字符串这种类型啊？对吧？它会给这个属性直接赋值，赋值什么类型的呢？就要赋值成这个字符串类型的了。那这样一赋值会导致一个什么问题啊？那我们在给这个赋值的过程当中啊，你看，在给我们上面哈，上面在哪个地方？我看我把这个这个地方是自定义国旗，每一行展示一个什么内容啊？在这个地方。在这个里面，我们给它赋值的过程当中啊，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没有做处理的过程当中，我定义属性一个类型，是不是一个UI tag啊？对不对？好，这是你在编译阶段哈，是不是没有问题啊？哎，编译阶段是没有问题吧？但是在这个运行阶段哈，运行阶段它传进来之后，给这个解析模型的时候啊，这个模型的一个类型啊，它的一个这个 icon 到这个地方运行时阶段哈，这个类型它的一个真实类型被加载成什么类型了？字符串了吧？对不对？好，你拿一个字符串给这个image赋值，是不是会报错呀？对吧？好，它会报错嘞。那我们是不是要在这个地方不想要让它报错怎么办？我们是不是知道了 KVC 它一个原理之后啊？我们讲 KVC 啊，它的一个底层实现是不是这样实现的？它会调用它的一个 set 方法嘛，对不对？好，它会调用它 set 方法，那我们怎么做呢？我们的一个解决方案是干嘛呢？我们就是去重写哈。我们利用 KVC， 它会调用这个 set 方法这一个属性啊，我们去重写这样一个 icon 这一个属性啊。那我在这个地方呢，我把谁呢？我把这个 AS 君哈，把这个我一开始是不是写的是这个 set icon 它的一个属性啊，它的一个 set 方法呀，对不对？好，我干嘛呢？我把这个地方我为了不让它不让它有警告哈，不强转一下。你看咱们在这个地方，我靠，这个东西死掉了，插库死掉了，我把这个插库给去掉好。退出之后我重新打开啊。好，你看咱们在这个地方我怎么写的啊？
好，来到这个里面当中哈，你看在这个当中哈，我是不是直接哈拿到这个 icon 啊？这个地方是不是重写这个 set 方法呀？重写 icon 的一个 set 方法，重写 set 方法的时候，它这个类型啊，它默认情况下是不是UI image 对不对？好，但是在运行阶段，这个它的一个真实类型是什么类型啊？这是字符串了，对不对？好，那这个类型啊，你是可以更改的哈，并不是代表这个类型它的 set 方法到哪个地方 ？set 方法呀，是不是只到这个地方呀？对吧？它后面这个类型啊，你是可以改的哈。你看，我在这个里面，我给它改成什么类型了？是不是改成 AS 君了？那我改成 AS 君，我是不是直接就可以，在这个里面直接 UI image name 的把这个名称啊直接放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呢再给这个赋值啊，对不对？那我在这个地方怎么做？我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先去啊做了这一个强转啊？那为什么做强转哈？你看，我如果说在这个地方不做强转的话，那你看我这个类型是什么？你在编译阶段哈，你看我如果不做这一步操作哈，好，不做这一步操作，我把这个 icon 啊直接放到这个地方来吧，对不对？好，你看我直接放到这个地方之后，它放到这个地方去啊，它编译的时候，在编译阶段呀，它是不是会报这样一个错呀？为什么报这样一个错？是因为这个 image name 啊，是不是要求传一个字符串进去啊，对吧？但是我这个 icon 啊，现在标识什么类型 ？UI image 吧。对吧？所以啊，他这样讲，我想要一个字符串，你给我传一个 UI image，是不是在编译阶段会报这样一个错啊？对不对？那我问你哈，在运行阶段它会报错吗？啊，那你看我在运行过程当中哈，它会不会报错啊？现在我就直接把这个 icon 放到这里面啊，你看一下，等一下啊，好，你看我现在点击这个国家哈，点击它，你看有报错吗？是不是没有啊？那为什么没有啊？就是因为在运行阶段哈，这个类型是什么？是不是就是一个字符串呀？对吧？我这样转的一个目的是干嘛呢？你看我现在这样一点击，它是不是来到这个地方？运行阶段它传进来的那个真实类型是什么？是不是就是一个字符串啊？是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的这个字符串嘛？你看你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哈，它的一个类型是不是一个字符串啊？对不对？好，它字符串之后，你在这个从这个 police 文件当中加载出来，它就是一个字符串哈。它是一个字符串，那放到这个地方运行过程当中，这个地方是不是放了一个字符串？对不对？这个地方是不是本身就要求传一个字符串？它在这个地方传一个字符串是不是没有错呀？对吧？好，它不会报错。那我之前为什么在这前面写一下？就是因为我在这个当中哈，我不想让它在编译阶段报这个警告哈，它只是在编译过程当中啊，告诉你啊，我这个地方想要传的是一个 UI image，是一个字符串，你给我传的这个类型呢是个这个 AS 云。那这样呢，你可以用两种方式解决啊。第一种方式就是按照我这种方式，先把它的一个真实类型给它取出来哈，取出来之后呢，再把这个名称啊给它放到这里面。放到这地方，这是一种方案。然后还有一种方案干嘛呢？你可以直接更改这个类型啊。这个地方是不是这个 UI image 啊？对不对？你可以啊，在这个地方直接更改它一个类型，更改成 AS 君哈。那更改成 AS 君之后啊，你看在这个地方呀，在这个地方你是不是直接可以把 icon 给它放到这里面来啊？对不对？好，那你看这样还会编译报错吗？是不会啊，对吧？好，那这时候来运行看，你看我现在一点击啊，是不是也是可以的呀？对吧？好，所以讲哈，在这个地方呢，你在这个地方做法呀，在这个地方你用哪一种做法都可以啊。那在这个地方呢，我就把它写到这个地方哈，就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要做这一步操作哈？做这一步操作的一个原因是什么啊？那这边已经给大家讲了啊，这是讲了一个 KVC 一个底层实现，然后呢，这个是制定国旗哈，那我们是不是又一个制定一个生日键盘啊，对吧？制定生日键盘呢，我在这地方主要给大家讲一下什么呢？讲这个，它这个类型啊是一个 data pick 跟咱们之前那个不一样哈，咱们那个是一个 pick view， 这是一个日期键盘。那日期键盘，你唯一要注意的一点是干嘛呢？就是监听这个日期键盘的时候，它监听的一个方式改变了，不是通过代理进行一个监听了，它是利用这个 add target 的这种方式进行一个监听的啊。好，那监听的时候你就可以实现这个方法，然后呢，把这个待的这个日期啊，给它转成一个字符串，给这个文本框内容进行一个赋值就可以了啊。好，那这个呢，就把咱们上午的一个内容啊，给完全按照这种思路的一个方式啊，给完全给它回顾了一遍啊。好，那现在呢，我在这个地方啊，我把这个地方换一个视频吧。